在我们口腔里有一个很容易被人误解的器官，如果没有它，我们吃东西很容易就会被呛住。它就是挂在我们喉咙上方的悬雍垂，俗称小舌头。之所以被称为小舌头，是因为它能够分泌唾液，让我们的喉咙时刻保持湿润和光滑的状态。当我们在吃东西时，喉咙上方的小舌头就会向后移动，堵住我们的鼻腔，防止食物进入到里面。另外，在我们感到不适呕吐时，它还可以防止异物流入鼻腔。不仅如此，小舌头对我们的发音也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当我们发出一些鼻音时，就需要小舌头进行协助，而它在外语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除了英语外，大部分语言都需要利用小舌头的震动发出颤音。除此之外，你可能怎么也想不到，我们睡觉打呼噜竟然也和它有关。如果小舌头过长，就很容易导致呼吸道阻塞。在我们熟睡的时候，鼻孔吸入的空气在通过狭窄的气道时，使得周围组织和小舌头相撞并引起震动，然后就产生了那如水牛般的呼噜声。